他们就是尽量让孩子拼命让孩子要爱孩子，要让孩子吃更好的药，叫我开更强的药。什么叫更强的药？我告诉你，就是类固醇，就是第三代抗生素啊，就是这样子，还没有其他药。西医没有其他药，我都宁可叫他说你不要再给我看，你去看中医好了，我拜托你去看中医，去吃中药都没事，吃中药反而没事，因为梅将军最重要的是要补中益气，就是要行气活血，要健胃整肠，吃中药反而没事，吃西医反而在杀人，所以我自己觉得我们的医生真的是是个杀人的职业哦，要如何转变成救人的职业，就是很困难的。所以你看，大家的胃都不好。几乎啦，咳嗽病人，你看哪一个不是腹胀、腹泻、便秘、消化不良、食欲不振？哪一个？几乎99%都是哦。所以你可以看到为什么脾胃属土，土生金，金属肺，缺土就不能生金养肺哦。还有就很奇怪，房间不开的哦，不通风的。住在像那个什么透天房的孝亲房，都是在1楼，不用上楼了。是最阴的，那个房子是最阴的。那个孝亲房是让你的老人家就是咳嗽咳不会好的最大原因啊。哦，所以在这里啊。所以梅将军，梅就是阴，将就是水，就是潮湿，就是阴湿，叫做梅将军。所以这个很厉害，英文叫做 mycoplasma 也是一样 ，myco 就是姜 ，plasma 就是湿哈，都是一样的意思哈。所以生活很通风，就很可怜。你知道我看过一个大陆的一个夫妇更厉害，他们在大陆开高尔夫球场，他是悬崖峭壁的高尔夫球场的那个 resort， 那个就是他的别墅在里面，是悬崖峭壁。这两夫妇的血液的梅将军的量，到现在我没看过有人比他更厉害的。他一半的红血球是被吃掉的，可是他们因为他们很有钱，当然是亿万富翁，所以他们是吃得够好，就供养他们，就还活着好好的。我跟他讲都不太相信我，他们认为我的显微镜是做出来的，是变给他看的。所以呢，会咳嗽的人都干嘛？都喜欢吃冰的，喜欢吃热的。像喜欢咳嗽的病人，一定是夏天喜欢吃冰、吃凉的。因为大家都虚火很大，所以要吃点冬瓜、苦瓜、白菜、萝卜。到了冬天的时候嘛，吃凉的就觉得要补了，所以要吃点烧酒鸡、姜母鸭，很奇怪。我天天叫人家不要吃烧酒鸡、姜母鸭，我就叫人家吃人参鸡汤，羊奶头鸡汤、四神汤、莲子汤、香菇鸡汤，就是不要去吃烧酒鸡、姜母鸭，拜托大家不要吃。我在25岁当实习医师的时候，我就把我吓到了。我在值外科、内科急诊的时候，只要碰到那个夜黑、没风的天气，那一天闷热，明天要变成10度了、9度了，今天晚上还18度、19度那种天气，今天半夜寒流要来的。那一天晚上，我只要值急诊，一定是你哦，刚才喝的烧酒鸡中风了，刚才吃的姜母鸭心肌梗塞了。我们一来就是要开始 CPR， 就让我病人死了好多人，我就吓到了，因为百问不爽。刚才喝酒喝很多人，拼酒拼一拼就全部挂了，就是在这里，这是我很怕的东西。所以看过多少的处方，其实看了都不想说哈。我的诊所里面，我的诊所里面，我有很多病人给我的处方真的是不堪一读。不忍去看他这个处方，这怎么能吃呢？那样所以那为什么会这样开？因为医生拼命要挣咳，没有效，你就不来了。我没有钱，因为我们的钱就是看个病人都200多块，我们要累积很多病人才能够赚钱。在美国看病是挂号费可能要200块美金，看诊费可能要300块美金，所以我一天只要看5个10个就可以了。台湾不是那病人呢？对不起要有效要打针要擦药，要喷药你们会不会找医生说你怎么没有给我喷药？很奇怪，我每次看到要喷药的病人，其实我心里面打个就把你压下去了，就把你打直了，这个不是好 case 这个不懂那你看看咳嗽这个自我反应机制，所以绝对不能正咳一定要让咳，不是正咳就让他咳，给他化痰药。给他们喝热水、喝热汤，这样就好了。那咳嗽就是要化痰，一定要化所以可以洗澡，可以冲澡，可以三温暖这样子，反正行气活血、化痰
所以我都叫大家吃什么？吃香菜、葱花、芹菜、嫩姜，青椒、红椒、黄椒、味噌啊、咖喱啊，就是吃这种行气活血的，就冬天吃个酸辣汤也不错都是有效的。那不吃抗生素要怎么好呢？那问题是很简单啊，把肠胃弄好一点，身体弄暖一点，就是补中益气、健胃整肠这样就可以然后所以全家一起治疗就是你一个人生病，大家一起治疗，这是我3个儿子的那我的经验是，成人忍受梅香菌的感染量大约是小孩子的1.5到2倍，也就是说大人生病的大人大概都是小孩子的2倍的量，就是大概15到20成。这个大人所谓咳嗽真的是厉害那还有就是空气要弄好一点，要舍得开空气清净机，但是冬天不要随便开除湿机，除湿机是人不在才开的人在千万要关掉，开空气清净机要不然太干也不好，然后要常常洗，要每个礼拜去洗，不能洗的时候就要烘这样那就说什么病有可能是梅香菌感染？大家想一想，你有没有莫名其妙突然间1、2个礼拜很累，可是没有病，好奇怪，99.9%就是梅香菌跑上来的。那当然，这个梅香菌会不会跟很多病毒，我刚才讲的EB病毒、疱疹病毒，其实常常都是在一起的。那变得很累，连走路会喘，然后动不动打瞌睡，然后变得很差、很累这就要小心一点。还有就是，你突然间怎么奇怪了？我怎么突然间变好老？我怎么跟我同学怎么跟我一样？为什么他看起来很年轻，我怎么看起来就超老想一想，这都是梅香菌把你搞的慢慢来，慢慢把你弄搞的还有就是，怎么睡觉睡一睡睡3、4个小时会醒来的，睡一睡就醒来的。狗掉的5点就起床的，很奇怪，为什么5点要起床？明明我才睡5、6个小时，为什么5点要起床？这其实大概也是大部分都是梅香菌。所以只要失眠的患者来找我，我要调失眠。我这样看，其实10个9个都有，蛮厉害的。所以把那梅香菌，那时候我怎么做？我一定会给他直接吃抗生素直接吃一吃，然后把他胃肠再调理起来，他很快就恢复了，然后再给他一些帮忙睡觉的那些保健品，他们大概都是1、2个月就会恢复了，都很满意的那所以你看，这关节痛好可怕大部分的老年关节炎。昨天我儿子也跟我讲说，他也是看到他们讲，美国有个医生，一个骨科医师，他也发现到梅香菌的问题，所以他也上网去抠，他说他所有的退化性关节的病人全部要吃抗生素，全部给他们吃抗生素，只要一痛发作，绝对不是只有像台湾就是开止痛药、开类固醇、开肌肉松弛剂给大家吃，大家好可怜。你知道骨科开的这些退化性关节的药，是绝对不是只有普拿疼而已他们可开的都是那种很后线的那种止痛药，那非常伤胃的，吃一吃就胃溃疡的那还有就是很多人喘的要死干嘛？你看小孩子就是用喷的吃的、打的类固醇。大家有听过心流？应该很常听到小孩的心流。你只要一咳嗽，就心流就来了。为什么要心流？因为心流是1个月来一次，你一定要1个月来一次。再加上你感冒的时候，你1年就要多看我12次，你懂我意思吗？那你12次是什么意思？就是12次再乘以所有的看诊费跟诊断费，我就会一个病人就会多多少钱，就是这样，其实就算出来了那我们就是要小心这个问题那但是心流有没有用？心流其实上有用，它可以缓解症状，这有没有用？绝对有用，非常有用那也就是说，我们感冒、咳嗽、吹得很老，感冒是百病之源，大家都知道。风寒是感冒之源，大家也知道。就是突然间变冷了，下雨了，它就这样。那梅香菌归属阴湿，咳嗽常常于风寒后发生，为什么？就是因为梅香菌就已经养在里面了。然后它慢慢的经过5年、10年、20年、30年，由表见里让人虚掉，虚后就所有的皮肉病都跑出来了，就老了所以保持身心健康，兼具感冒咳嗽，不要跟他在一起，这是最重要的。而且是个天天打仗的任务那医生看过程，我们病人要看结果，那怎么办呢？那如果我们的医生也陪着你们一起跟共舞的话，那怎么办？
那令人担忧的这样子哈。那当然就是造成我们台湾这么小的台湾，有全世界最大的医院，有全世界最热闹的医院就是台湾哈。那整体医学都一样，大家都要小心，我们要善待自己的身体发肤，千万不要让它有所损伤。我们的心念要永远的正面，非常的重要哈。那我们的心灵要非常的有爱，要温馨，要祥和。刚才老师讲，我们要常常的去为别人想，要行善积德哈。那就是上医要治未病，中医要治愈病，下医治己病哈，这很重要的。因为很可怕的事情，很会看病只是下医哦。我在诊所这样在看健保，就是在当下医哦。那预防医学也只是中医，可是教育你们怎么永保安康才是王道，才是上医哦。那真理发人深省，为什么以前都知道，现在越来越做不到啊？大概这个意思。那我也谢谢大家。那这个地狱就帮我一下，这个9本书帮我唱。